价股吼，以当这个月吼，当获选咱全台湾迄个三十名来的迄、那个。一个观光旅游城镇啦吼，真无简单。这是中央交通部去民调出来，咱是最优质的。为虾米？咱有真好的文化，哦，真好的农村体验，哦，啊，咱地方啊，经费各位乡亲的大家打拼，深度体验做了真好。除了安尼以外，咱逐冬三月份拢有一个国际兰展，九月份中秋节的前后，哦。够咱皇家古厝的音乐会，对，哦，这拢已经是变作咱后壁区即卖足重大的特色啦。